文马把达与老婆经常吵架，去年就打算离婚，由于诸多因素婚姻暂告一段，帮我看看会不会离婚。现在我有自己喜欢的人，考虑到自己工作前景，还是想拖一拖。与老婆已经分居好几个月，男，属兔，生在农历四月念一卯时，前灶乙卯辛巳丁丑癸卯，大运庚辰己卯戊寅丁丑丙子乙亥甲戌。2013年12022年走丁丑大运，日主丁火生在四月的助力大，年主乙卯，月支巳火，时支卯木生助日主丁火力量，月干辛金，时干癸水，坐支丑土克泄耗丁火。综合分析，日主丁火偏旺，用神金水，忌神木火土，日主八字里金五行为七星，辛金七星较弱，而且劫财力量太旺，不让七星好好待在命局里。与老婆关系浅薄，不过在婚姻中女性人缘较好，最易有婚外情或与别的女人同居。同时日主辛金七星与日主相贴近，说明日主总是身边有女人围着日主转，女人多了反应在现实婚姻中就易有会吵吵闹闹、分分离离、和和好好的现象发生，让日主婚姻感情有所波折。在2015年乙未年走在丁丑运中，天干乙木生丁丁火克辛金七星，这一年婚姻感情非常不稳定。去年年丁酉年，天干四个丁火冲癸水，乙辛冲，地支酉冲卯，不利婚姻。去年你就有了换老婆的想法，婚姻感情关系时和十分或有闹离婚和分居的现象。今年戊戌年，天干地支戊戌土伤官克制，官星癸水，日主没有管自己的力量，胡作非为起来，婚姻感情转差，期间会因家庭琐事有争吵打闹现象，影响了双方婚姻感情。同时日主也会有婚外情，与中意的女人在一起。明年己亥年，天干乙土克癸水，丁丁火克辛金，双杀官星和七星，明年婚姻会有闹离婚或分居或第三者捣乱的事情发生，双方关系很差。2020年庚子年，天干地支金水用身到位，金水助起了七星力量，达到了身气力量平衡，日主此年与老婆慢慢好合，但是婚外情还是会继续。2021年辛丑年，天干辛辛相并助起了七星力量，继续平衡了身气力量，婚姻感情继续好合，日主会周旋于婚内婚外感情之间。2022年壬寅年，天干地支旺身与七星争斗，婚姻生活不太和谐，双方会因为婚外情之事经常吵架争斗。48岁走丙子运，天干乙木生丙火和辛金七星，七星还是受克，此运中不把七星放在眼里，继续与婚外女人往来，影响了夫妻感情。58岁走乙亥运，天干乙冲辛金，财星被冲，预示着日主非常反感七星对自己的约束，争吵打闹的事情多了起来，婚姻陷入了非常被动的局面。日主随着手中权力的减少，身边的女人也少了不少，晚年终于回归家庭。综合日主的婚姻分析，日主婚外情或与女人发生关系，或严重影响自己的婚姻关系，日主应好好把握珍惜婚姻机缘，别让婚姻影响仕途和婚内感情。作者微信 MAFADA666